是上红无唔对，但是小李去嘛跟我17个啊，对不？好好歹歹我嘛是歌星啊。我是鸡青，嘿还是绕腮青。今日唔是有好消息要甲大家分享，全球鸡青出这个个人的台语的专辑咯。两个后生拢遐尼爱唱歌，是毋是自细汉就开始唱麦鼓啊？因吼嘿大汉的拢带我 KTV 咧唱，哦是细汉哦，的拢叫伊唱，拢唔唱。到高中我才发现伊会唱，较慢一点嘛。卡慢一点哎，哦。伊若国小会晓唱哦，我就互伊练歌。我哦，你莫即摆我红啊，较咧讲即种话呢。真的，嘿，其实梦想哦，哎，国语的真有够像我做囡仔10几岁咧唱。啊，迄个阮英哥哥吼，台语的是真正唱得足好，做囡仔就拢会唱。这你有听到这重点无？无啊，迄拢建议啦。明显吼，国语的唱了真好，胜我。啊，大兄吼，台语唱了真好，嘛胜我。啊，好的拢胜伊好的啦，对，拢建议就对啦。哎，无唔对啊，你两个就是妈妈生啊。对啊哎，好，我感谢妈妈啦。哦，这个爱感谢，爱是感谢无啦，伫咧妈妈的眼内哦，家己的后生一定是上重在的。是是是。对啊对啊，拢嘛安尼想。